我们先来看一个讯息啊，这个讯息还蛮特别的，那确实是很吸睛。说泽连斯基呢又跑去买豪宅，他之前不是公布了他的个人收入吗？啊，说什么？而且你看哈，买的卖的都是大明星，从英国国王查理三世的手上买了一个在英格兰的海格罗夫庄园，然后煞有介事哦，还有出处哦，什么伦敦新闻报说，国王的前管家也证实了，是2月29号泽伦跟太太访问英国的时候，他的太太呢正式敲定了这笔买卖啊，然后这个房子这个旁边就是公园，公园也是一个交易的项目，写了非常非常多的细节啊，但是乌克兰的国家通讯社立刻辟谣说这是谣言，然后也说呢哈，这个网站其实注册不到2周，那注册的价格很便宜，几十块钱美元就有了，也没有所有者的资讯啊，就告诉大家这是个谣言。不过当然啦，和过去什么泽伦老婆啊去这个精品店买东西啊，他在以色列有豪宅啊，各式各样的讯息不断。那当然啦，你说他有没有钱呢？我想每个人有自己的判断。导师，我要让这个厉将军讲一下啊，这个厉将军擅长，开战以来啊，很少看到说这是第一次俄罗斯的坦克还有装甲大规模的冲锋，地点是阿夫迪夫卡，然后对乌克兰的坦克大队冲锋哦。稍后我画面丢给你看，3月29号集结了36辆战车、12辆装甲啊、哦，然后连续3天大规模出动，结果呢一辆一辆的被打掉啊、哦。然后那个俄罗斯的国防部当然也公布了4月3号对内刺客方向啊、哦，一天之内就消灭了乌克兰915名军人。我们先看那个坦克冲锋的画面，来导播丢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啊、哦。你就看到那有没有在一条笔直的路上，几乎没有任何的掩蔽啊！这个坦克大军啪就出来，然后一架被打挂啊，他还做了效果减一，有没有啊？然后呢，另外一个角度拍拍，一架又被打掉，减二啊！然后呢，你就看到啊，减三，哦，又来了。就是不太懂这个地势呢，非常的平坦，旁边没有什么掩护，就是一大堆好像是敢死队、冲锋队啊，所有的这个俄罗斯坦克这样的啊，一下子出来，然后很容易瞄准嘛，也没有什么屏蔽物，哎，上面也没有战机护卫吗？你看减六啊，他就一架一架帮你算，好，最后还跳出一个 game over。当然这些画面什么减一减二，这是这个博主做的啦。那有没有？我问一下厉将军哈，因为我就想到厉将军昨天在跟我直播的时候讲到俄罗斯的没有战略啊，你怎么看待这个画面？我特别讲，如果说以俄乌双方接战到现在，其实我个人来讲，从拿破仑的战史，我一个一个去研究。所以拿破仑作战，他擅长是内线作战，对不对？新登堡也是打内线作战。第一次世界大战，史里芬计划是一意包围，对不对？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俄军突破这个马奇诺防线是中央突穿。但是我们现在看待俄罗斯俄乌这场战争，双方大毛跟二毛两个来讲，没有什么战略。他们就是互相很粗暴的平推，你看上千公里的战线，你看不出来哪边是主攻，哪边是助攻，也看不出来哪边是集中，哪边是节约，完全没有，就是完全是平推。平推，对，我感觉他们他就是平推的方式。你看，几乎从北边的哈尔科夫到南边的这种不管是扎波罗热或哪里，几乎都是平推。而且在战术上面来讲的话，我觉得这次来讲，我们从这个影片来看的话，对。俄罗斯，我们原来期待在这种这个广大的平原上面，应该是有一场坦克大决战哈。到今天总算看到有这种坦克冲锋，对，开战以来第一次。对，第一次，以前都是那种标枪飞弹啊或干什么，第一次看到坦克冲锋。但是我看得很失望，我觉得俄罗斯以他这种部队的训练，号称这个军武强国，怎么会在战斗动作上面这么差劲？你看，所有战车成一列，对，战车成一列是不对的，你知道，战车来讲，你这时候应该是。一个是就是横面的冲锋嘛，你不应该成一排直线，一排直线只有前面那辆战车可以开炮，旁边的战车跟在后面战车完全不能开炮，这完全跟军事上面最基本的战斗动作完全相反。那第二个我讲的哈，就是他步战协同，这没错，在这种战场上面你应该有步兵，而且是战车在前面，步兵应该跟在后面。你步兵发现前面有打你战车东西来讲，你步兵就要把这个战车。前面反战车的武器，比如说标枪飞弹干嘛摧毁掉。第三个，以现在战争来讲，应该是地空整体作战。地空整体作战不是我们跟空军哦，而是说陆军来讲的话，你自己本身就要有直升机部队在上面做掩护，所以你不能让战车自己往前面冲，你等于说当靶子给人家打。那你应该有战车，他有这种直升机啊，对不对？卡52直升机啊，那没看到卡52直升机在
这些战车群上面的一个掩护动作完全都没有看到，所以我觉得说俄军是不是他自己打了2年的战争，居然一个基本动作都完全做错，是不是他的这种有作战经验、有训练的部队也打得差不多了，剩下来就是征兵的新的新兵过来，所以他完全没有什么战术、战略的概念。其实俄军犯这种错误不是第一次，我记得说开战的时候，你记不记得有一个场面战斗，也是所有战车排成一排，然后经过一个村庄的时候，就一辆一辆被俄军的、被乌克兰的军队一辆一辆击毁，而且战车还形成一个密集的队形，然后所有战车惊慌失措，然后完全没有掩护，而且也没有疏散。所以我觉得俄罗斯打仗打到现在真的是蛮粗暴，也没有什么战斗训练，也没有一些的基本的，不要说是战略了，连个基本的战技、战斗技能好像都蛮弱漆的这种感觉。我认为俄罗斯这一次是战略错误，因为坦克以前是作战的先锋，现在坦克已经不能当先锋了，只能做扫荡跟扩大战果用。他把它当先锋是错的，他第一个要派无人机先过去，对这些乌克兰的重要的据点，还有反坦克的这些据点做实施攻击。对，以无人机做攻击，或者是以这个战收直升机，刚才厉将军讲的卡52，是这个样子。先做无人机跟直升机的时候，这个时候他们做先锋，不是坦克做先锋。当然，在这坦克做先锋啊，这一次。这个俄罗斯想要的就是饱和攻击，所以一次派出饱和36辆的坦克，再加上12个甲车，饱和攻击让乌克兰啊这个应变不及，手足无措，措手不及，要这个样子，错了，不能这个样子了，是要让无人机跟战收直升机先做冲锋扫荡，然后坦克才进入扩大战果，要这个样子。结果他这样坦克上面，结果人家空中看都是空中来的，都是飞弹，反坦克飞弹，反坦克火箭。你看他在空中做照相，就换句话说，拍这个的是乌克兰拍的，乌克兰掌握了制空，乌克兰的无人机是拍的。你看它是由空中立体拍的照片，乌克兰拍，乌克兰攻击，结果变成靶子了。所以整个的俄罗斯这在方面在战术上运用是不对的。刚刚厉将军有讲。空地整体作战，换叫做空中，因为空中毕竟是立体，由空中来掌握整个战况，地面在步步为营前去，这个我们讲巩固阵地，扩大战果，要这个样，它是要有节奏的使用，不是说让这个坦克啊孤军深入，上面就变成乌克兰统统掌握了。这个、两位都是军事专家，连我这个不是军事专家，我看这个画面都有点目瞪口呆啊。这个，不过我跟你讲这个。他不上坦克作战，才36辆，36架。二战那个库斯克坦克大决战是6000多辆，这是一个营哦，这个一个营哦，36辆是一个战车营哦，一个战车营。是啊，我是说二战那个是两边总共集结了6000多辆。不过现在因为有无人机了，很多战场无人机清理一下，所以这个已经很大了。开战开始的时候，你我想大家回忆一下，你记不记得俄罗斯就是排成一排长排的那种，然后一个一个被人家打掉，就非常传统的那种，就很奇怪啊。好，但是我必须还是要声明一下了啊，不管泽伦这个讯息，还有不管这个画面，因为现在在战争期间，所以很多讯息飘来飘去，它的真正的真实性啊，有时候是很难查证啊。所以如果说是真的话，两位将军都告诉我们，这是一个极大的一个战略上的一个错误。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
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